行医笔记：一位89岁的老先生，由他的孙女搀扶着，一面咳嗽，一面断断续续地说：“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咳个不停，还是死了好。”老先生的咳嗽是毫不客气的，全身震动的在咳嗽，咳的动静颇大，还没有什么痰，一直抱怨着吃什么药都不会好，已经好几天了，实在是走投无路，来中医试试看吧。我看着他年纪这么大，脉搏跳得挺强的，舌苔也没有什么大问题，就是不敢下药。但是想到当年清朝大医叶天士为他母亲生病时一直发烧不敢下药，他知道要用白虎汤退烧，但是自己的母亲就是不敢下，因为药太峻猛了，就请他的弟子帮忙看诊。他的弟子看完后，还是写了一副白虎汤。叶天士像吃了定心丸，终于狠下心来，开了白虎汤给他的母亲喝，果然烧就退了，疾病慢慢痊愈。如今这位老爷爷咳得这么厉害，于是我也狠下心来，开了一副猛药：辛夷、百合、知母、石膏、枇杷叶、生麻、麦冬栀子、黄芩、甘草，真是顾不了那么多了，比白虎汤还要峻猛的药，栀子、黄芩全搬上来了，简直杀红了眼，顾不上老爷爷近100岁的事实。过了几天，老爷爷回诊，直呼要一模一样的药，说太有效了，咳嗽已经好了一半。俗话说，有病病受治，无病人受之。有病的时候，疾病会去承受药物的副作用，没有关系。没病吃这么峻猛的药，人不倒下才怪呢。Thank you.